台，唔对，是台。你台语真差呢。吼，你台语真差呢。我毋是叫你爱模仿我，我是叫你口音爱清楚，吼，来台湾。台湾，啊，说起来，台湾是咱的宝岛。台湾是咱的跋岛。台湾是咱的宝岛。台湾是咱的跋岛。唔对，哎，再来一遍吼，来，台湾是咱的跋岛。baby， 我回来了。哎，你阿母转来呀？你阿母转来啊？你们为什么在讲台语啊？无啦，我来教偷偷上台语课。台语课，系啊。台语，嘿，他英文都讲不好了，还要给他上台语课。吼，英语无好，哪有要紧啦？哎，袂晓英语就找国教翻译就好啊。台湾。你看，真歹台湾囡仔，连台湾的台语拢袂晓呢，可怜哦。可怜啊！先生，你的台语听到安尼，搁敢尴尬哦？我问你啦，以后考大学敢考台语？毕业了后找工课，对人做成你教你讲台语，即摆全世界拢咧讲 English， 谁还跟你讲台语？我唔管啦！台湾人哪会使袂晓讲台语？我要讲台语，偷偷要讲台语，全家以后拢要讲台语啦Okay, fine. You speak your Taiwanese, I speak my English. Tommy, go shower and sleep. 好。去洗澡睡觉啦。哦。等下，你给我转来！ Tommy, go! 转来！转来！Put your pants down! 你讲啥听无啦？爱讲到台语啦！ I like speak English. 下面唔知咪个啦？ English good. 七月半啊！ English perfect. 大家见面！你们干嘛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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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